第一天他就拿错人家的行李，然后呢他发现，因为他要打开密码，然后他打不开，然后就发现怎么办，拿错行李。但是我们那时候是去泰国，然后我们那时候已经到了华兴，想到那回旅游经验还是好气好气，毕竟出国玩遇到这种旅伴谁受得了，更何况状况不止一桩。曾婉婷透露，对方玩得太嗨，打破玻璃杯，甚至把自己弄伤，然后就大家还要担心他，然后要帮他处理伤口啊什么的，就觉得这个旅伴是超雷。好不容易我们终于到了最后一天，结果发现他的护照不见了。真的引发全场公愤，旅游耍雷真的唔汤。谈话性节目讨论情侣出游是增温还是灭火，直男梁正群不懂这件事。我可以理解去药妆店的好处跟为什么要去，但是没有必要每一家都只要一经过都去吧，因为对我来说每一家都一样。你不懂，每一家都是一样。这是告诉大家，有时候别把真心话讲出来吗？现场秒变全员数落中，但不止药妆店，杨雅竹分享，赌场竟然是情侣吵架圣地。真的很幸运，他前面五把全部都赢了。嗯，他后来玩到多少去了？他就想是多少。那时候在桌上真的边边有一点点小拉扯，我也觉得很难看。可是我就是跟他说，你真的不要这样。然后他就是说没关系，只有400块。我说你不要这样。然后发下去，哎，没了。然后我就转身就走。这才发现对方原来有这一面，但不可否认，出国确实是情侣一大考验。TVBS 新闻庄启源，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